嗨，大家好，欢迎来到盘中文。今天我们来学字雨 rain 雨横、竖、横、折、钩、竖、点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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雨，学会了吗？造句：今天下了很大的雨。今天下了很大的雨。天气预报说明天有雨。天气预报说明天有雨。生词和句子：今天，天气预报说，明天